看看新闻网。最帅气，萧敬腾变身花美男上演福尔摩斯。萧敬腾最新专辑《以爱之名》11月14日开始预购，为主打歌《福尔摩斯》拍摄最新宣传照。老萧一改往日的风格，穿着花色的西装衬衫配格子裤、花皮鞋登场，从头花到脚，颇有花美男的帅气气质。习惯，我本来就很喜欢很多颜色嘛。这其实这因为这个衣服虽然花，但是它颜色比较单一一点，还可以。为了呈现新歌《福尔摩斯》的侦探神秘感，老萧现场大玩找错游戏，并很快找到了图片的不同之处。可以看出，他也是一个心思细腻的人。萧敬腾透露，新专辑将会有很多70、80年代的摇滚以及 disco 的曲风元素，与当天的新造型不谋而合。